九月的天津，秋高气爽，海河两岸高楼鳞次栉比，灯光绚烂。大家好，我是中国台湾网记者新政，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天津海河的游船上。天津海河又被称为天津的母亲河，它从西北的三岔河口流淌至东南的渤海湾，滋养着千千万万的海河儿女。那在我的身后的游船船厅内呢，是来参加第13届金台投资合作洽谈会暨2020年天津台湾商品博览会的两岸嘉宾。大家在微风徐徐的夜晚乘坐游船，欣赏海河美丽的夜景，感受天津的城市建设风貌和厚重的人文历史。全国台企联会长、上海冠龙阀门机械有限公司董事长李正红，全国台企联荣誉会长、天津凯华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董事长丁坤华等30余位台商及在京台青代表，从著名的天石坊码头登船出发，途经天津之眼、异世风情区等著名景点，欣赏海河沿途美丽夜景，参观考察海河两岸改造提升工程成果，畅谈天津未来发展机遇。天津广泽企业管理集团董事长、台商梁明荣2004年来到天津创业，10多年来搭乘天津快速发展机遇，企业规模逐渐扩大，业务拓展到多个领域，也见证了天津日新月异的变化发展。10几年前我来的时候，这个海河啊，这个还是暗暗的，现在这个海河可以讲是非常漂亮，一个亮丽的海河，而且呢，整个天津的这个城市面貌啊，包括这些都做了有很大很大的改变。整个天津因为它处在这个京津冀啊这一个合作发展的这个契机，天津又是个港口，港口呢它首先能带来的就是很多贸易，很多这个其他的新的发展。那么在很多我们台商的眼里，甚至来过天津的朋友都会觉得天津是一个现在是一个真的很棒的地方。但是呢，我觉得它有后发先至的感觉，包括滨海新区，包括整个这个城区的变化，天津还有很多机会。随着两岸各领域交流日益密切，大陆经济的快速发展和巨大的发展潜力，吸引越来越多的台湾青年登陆发展。来自屏东的台湾女孩黄心怡，怀着对中医药的热爱，来到天津念书，现决定留下发展。我是12年过来天津念了一个，在天津中医药念一个博士，然后当时是因为天津针灸这个专业是比较权威的，所以我就过来天津念针灸专业的博士，然后念完之后就定在天津，现在在目前在天津第三中心医院工作。我12年来天津的时候，我就觉得天津是一个很美的城市，然后它是100年的历史吧，就看天津在整个文化的气息上是有一定的底蕴在这的，所以我觉得在天津的话其实发展是挺好的，给年轻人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展的平台。